全麦鸡蛋饼。开车出门，准备跟小姐妹一起去逛一下宜家。我看现在天气已经超级热。我们点了一个桃桃冰美式，然后不是很好喝，虽然是新品，还是乖乖喝拿铁吧。
去宜家买了一些植物上面的东西，就是一些小的那个托盘，这个它是一个底下是实心的，就是可以直接浇水，然后就不会落在地上。然后这2个是在那个鹿岛买的2盆植物，觉得很好看。这个篓子是它自带的，然后这个也不会漏，它里面有那个塑料的盒子。然后买了一个枕头，买了一些这个喷壶。沃尔玛的法棍真的特别划算，这么大一根只要5.8块。现在把它切一下。